大家好，我是小常。今天花70块钱买了一些鱼夹，我这边的鱼夹还是挺贵的，40块钱一斤。今天我们就来做一道泡椒鱼夹。首先把鱼夹清洗一下，这个鱼泡还是挺大的。洗好之后用小刀给它夹漏气。夹好之后给它冲洗干净捞出来。下面来准备一些泡姜和泡青龙椒。泡姜给它切成丝，泡椒给它切成圈圈，全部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再来准备半个洋葱切成丝，切好之后给它掰开，掰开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处理好的鱼夹凉水下锅，加入葱姜、料酒，大火给它煮开。煮开之后打掉浮沫，浮沫全部打掉之后给它捞出来。把葱姜全部夹掉，热锅下入油，加入泡姜和泡椒，给它翻炒出酸味和辣味。加入1勺豆瓣酱，继续给它翻炒出红油。炒出红油后倒入鱼夹，开大火给它翻炒均匀。来点料酒、蚝油、生抽酱油。再来点胡椒粉，继续把调料炒化开。调料炒化开后就可以了。砂锅烧热，下入油，再偷偷的下入洋葱和鱼夹。最后摆上葱段点缀，这道泡椒鱼夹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鱼夹好吃不腥，想吃的朋友可以试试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